大家好，我是张老师。这个 Radiomaster 的最新的这个 Boxer 全接口遥控器呢，我拿到手已经有一天多了，然后把玩了一下，有些细节在把玩中才会慢慢体会到，所以今天再给大家补一个视频，补充一些小细节小亮点啊。因为这个遥控器如果不拿在手里，只是看图片介绍的话，还有很多东西体会不到它的特别之处。那首先呢，这个原厂带的这个背包，大家看原厂带这个背包是完全适配这个 boxer 的，是吧？所以这个颜色和款式呢，和以前这个相比是有差别的。以前是深灰色，然后凸起的这样一个 logo， 现在呢是一个印在上面比较平面化的这个 logo， 然后颜色要更浅一些。然后最大的区别是这个拉链，那这个拉链真的整个拉开和闭合非常的轻松啊。非常的轻松。而老款的，大家看这个老款的这个遥控器，这个拉链因为它是防尘设计嘛，所以它拉链你拉的时候它非常紧，你要是往外拉，尤其到这个角的时候，你要是特别往外拉才能拉开，它这个改变是挺大的。所以新的这个背包这个拉链特别好使啊，很容易啊，很轻松就可以拉开关上。那这个位置刚才是被蒸汽蒸了一下，是有一个痕迹，其实不是啊，不是有问题，一会儿干掉就没有了。啊，这是一个细节。然后呢，昨天在检查包装的时候呢，有一个细节没有看到，那就是这个里面还有它附带的，Type-C 连接线。然后呢，还有一个小包裹，小包裹里边有，大家看里边有一个天线的防尘盖，然后呢两个顶丝，四根不同拉力的小弹簧和一个1.5的一个调节摇杆松紧度的这一个小L 型的那种摇扳手，这是昨天我没有注意到的，在这个侧面这个小包裹里边包着啊，这边的细节。而且这个专用这个遥控器的盒的上半部分，大家看上部分留出的这个空间，这个空间它又给安装在这个遥控器后边的高频头以及它的天线留出的一定的空间。大家看我适当的就是常见的这种大海洋的天线正好能够容纳在这个包装盒里，大家看到可以容纳在包装盒里，所以说它的厚度空间也满足你有一定厚度的这个高频头安装之后呢，这个盒子和遥控器里都能够正好的去匹配，是吧？这个也是考虑很细致。那包括它里边这些剩余空间，那可以放置其他的一些附件啊，比如说我再放一个高频头，是吧？再放个其他的电池等等，对吧？这样的东西也都可以放到这个遥控器里边来。同时，它设计的这样一个小隔板也凸起，它还让这个遥控器和这些附件之间的冲击得到一个隔开，对吧？隔开，所以这个盒子就能看出来它和这个遥控器匹配度非常的高，而且考虑的非常周全，很细致。而外部体积呢，也很大程度上缩小了一个体积。猛一看，我们看起来像是一个手柄控的遥控器的盒子一样，是吧？所以这个还是考虑的很细致的，就一个盒子的包装就能看出来它还是挺细致的，是吧？然后大家看这个包装盒完完全全是为了这个遥控器设计的，所以包括这个防松脱的这个魔术贴的这个挡袋啊，也是非常适用在这个遥控器上。然后呢，这个昨天也提到了，这是一个软材质啊开模制作的一个开关旋钮和摇杆保护一体的这样一个保护件，这个保护件做得非常好啊，非常好，就完全适配啊，完全适配这个遥控器，大家看特别的适配，说这个也是很细致很细致了啊，这一个设计。然后大家看那摇杆，因为它可能是因为考虑到一个摇杆保护，说它这里面是非常适用在原厂原配这个保护杆上，如果大家要是用其他的摇杆头的话，有可能会导致这里边的孔不够，但是它考虑很仔细，大家看里面有一圈有弹性的很薄的定位的那个细节，所以一旦你换更粗的摇杆的时候，它还有一定的富余允许你用更粗的摇杆往这里面去安装去更换啊，这是它的一些细节。然后呢，昨天我在把玩的过程还发现一些其他的细节，我慢慢给大家来说哈。比如这个挂环，我们说这个遥控器的这个挂点，我现在呢上面是挂了一个大海洋的高频头，里面装了一个零售的一个原厂零售的一个电池，这个电池是不会随着遥控器一起来发售的，也就是遥控器零售的过程中不包括
那个电池，这个电池需要额外购买。那么这个电池是一节，大家看一下，它是一节7.4伏，也就是 2S 6200毫安的这样一个大电池啊，这个大电池。所以在这个在如果要适配这样大电池的情况之下呢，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整个遥控器在加了这种大光背头的重心之后的变化。来看一下这个挂环的这个重心设计还是挺有用心的。来看一下，如果你挂在这个位置的话，来看这遥控器啊，看一下遥控器的感觉啊，它仍然是一个遥控器几乎处于水平状态，前面因为前面挂了大海洋高背头，稍稍前面会低一点点，但仍然处于一个水平状态。这也即使你挂大电池，这个遥控器这个挂点的重心的位置还是考虑的挺好啊，挺适用的。所以这样的你挂在胸前的时候，它整个是一个水平状态，四周都不会轻易的碰到滑杆和开关啊，它不会整个面会贴到身上，而完全是四周贴到身上，是吧？这是也是我昨天发现的一个细节，是吧？一个细节。那表面材料再说一说啊，表面材料就是塑料，大家看照片也好啊，看视频介绍也好，它就是塑料。但那个塑料的感觉它是有一点点颗粒感，也就是如果在强光之下会看到一点点有一点颗粒的感觉。那么这个模具的精度啊，我们说这个模具的精度，大家看不论是这个按键啊，看这个按键啊，还是这个整个造型这个缝隙啊，还是表面这个纹理，包括这个前后壳的衔接，大家看前后壳的衔接，包括与这个按键的这个间隙啊，这个按键的间隙都精度都非常好，精度都非常的好啊，包括与这个插座插孔位置的适配处理都非常好。而且大家看这个开关啊，这个整个侧面肩部这个开关，它没有按下去之前整个和外壳的这个贴合度也处理得非常好，所以整个感觉品质又在有新的提升的感觉，是吧？又在有新的提升。那屏幕呢，大大小小的没有太夸张的啊，很常见的一个屏幕放在位置上，规格可能和左轴一样，但是这个亮度还有它的字体表现对比度都非常的清晰，是吧？所以这个而且大家注意，如果你要细看细观察这个遥控器的面板的话，大家从这个角度看一下哈，这个面板你乍一看它是平的，但实际上它在这个位置有条线一直通到了这个位置，这一条线这两个位置两条线是将整个遥控器的这两个面微微向下滑了一下，所以说实际上你会感觉到遥控器整个前脸会有一点以中间为中心向上鼓起来的一种感觉啊，所以说实际拿起来的时候手感包括这些开关操作的时候都是很舒服的，是吧？都是很舒服的感觉。那包括这个我们看它这个微调按键设计的也比较大而紧凑，整个遥控器这些开关按键它没有任何松弛的感觉，拿在手里边摇晃的时候没有任何杂音的感觉啊，这都是非常细致的设计啊。然后它的散热设计，因为这款是内置的最大1瓦的 ELRS 高频头，而且甚至它内置了这个散热风扇，所以它这个散热风扇通道有上面的散热孔，有前面喇叭开孔，那还有什么？我们看后面还有什么？还有从后部这个位置散热通风的这个孔，所以都是考虑的很细致的。好，那么侧面大家看侧面这块，我后来得到证实了，这两块手握的位置为什么手感更好？因为它是橡胶的软的，大家看哈，看它是橡胶的软的，那打开之后呢？这两个孔里边我们隐隐约约能看到遥控器里边摇杆的一些螺丝，对吧？我不太清楚具体它调节摇杆能不能用上这个孔，但这孔现在来看来它是和这个胶皮进行定位的，是吧？所以这样造成它的侧握手感也非常的好，而且颜色呢没有做其他的处理，用一个完全一致的色彩来去呈现这个遥控器的整体的外观，就是很低调，是吧？我们用一个词来说它就是很低调的一个状态。所以看图片看照片我们感觉不到它的这个质感是什么样的感觉，但是实际拿在手里的时候你会发现它这个低调的感觉，这个实用的感觉就非常强了啊。大家看，如果我手正常握这个遥控器的时候，整个来说这个遥控器的这个贴在手这个位置上，还有这个后边的手指后边的这个防脱的位置，包括这个我们所说的不论你的中指还是你的无名指握这个位置上，它都是非常非常舒服的，非常贴合的这个位置。所以说整个来说你看着很粗糙，但实际上来说实际把玩的时候它给你的感觉它很亲和，是吧？很贴合很亲和的一个状态，是吧？然后
这个开关的质感啊，这个开关拨开关这个质感，这个开关的品质，没有，我没拆开去看，不太清楚什么牌子的开关，但这个开关的质感感觉非常好，是吧？这比一代的 TX16S 那个开关感觉要好很多。那包括也包括这个旋钮啊 ，SES2 旋钮 ，SES2 旋钮很紧凑，不是松垮的感觉，重力眼也很清晰，就感觉和 Mark 2应该是至少一个档次的开关和旋钮，是吧？至少一个档次开关旋钮。然后摇杆呢，这个前面板呢是 CNC 金属的啊，前面板是 CNC 金属的，但是组件呢是塑料的，对吧？组件是塑料的。然后它这个手感呢，就是整个来说阻尼感觉，中间这个操作过程中间阻尼感觉还是挺润滑的那种感觉，不是特别松的，挺润滑的。包括油门啊，包括正反舵打的过程中，这个感觉都能体会出来，是吧？然后它这个摇杆头是一个完全单独的一个 M4 的一个摇杆头，这个摇杆头其实和我们说福达巴的 T8 呀、13G 的那个摇杆头是基本一样的，就是一个单个的，上面只有一圈啊，只有一圈这个机齿啊，就一圈机齿，大家可以通过这个 M4 自行去更换自己喜欢的摇杆头，是吧？粗一点的、细一点的，或者甚至是硅胶那种。那么以它这个摇杆的规格来看，这个摇杆规格来看，它完全可以直接替换 AG01， 也就是全 CNC 那个霍尔摇杆，说这也是没问题的。那么厂家的介绍说，这是 V4 版的霍尔啊，第四代 V4 版的霍尔摇杆。我不知道它是不是和 TX16MK2 是一代产品，但是精度和手感经过调制之后还都是不错啊。我经过试飞之后感觉非常好，确实比一代的那个手表手里边这个一代的这个霍尔这个 Max 这个第一代这个 TX16这个摇杆要好很多，对吧？这个摇杆整个来说还是有点塑料感啊。这个摇杆虽然也是塑料，但是它操作的时候，它的感觉更加硬朗一些啊，更加硬朗一些。嗯，好，继续啊。然后这个滚轮啊，这个滚轮啊，手感呢也更加清晰。我们在波动的过程中，它这个段落感手感也更加清晰。然后按键呢和模具的配合都很精致啊，都很精致，触控这些操作都很精致。嗯，好，我们再到后面来啊，再到后面来。当然，这是一个别有用心的一个设计了，是吧？一个软的带刺绣的一个提把，然后还允许你调节它的长度，说这个让你的收纳就变得更加的方便，而且同时它具备一个什么？具备一个可以适当的保护你后边的这个高频头。如果你平放在地下的时候，它正好起到一个垫在高频头和地面少产生摩擦的这样一个特点。说这个设计确实是很有意思啊。很有意思，所以我觉得猛一看起来有一点粗糙，是吧？这感觉还大方块，对吧？大扁脸的感觉，但实际上说你细细体会、细细品味，因为翻的细节还是挺多的，嗯。那比如说我们现在看这个电池仓，我昨天也提到了，这个就硕大的电池仓，是吧？电池盖往起隆起，电池往起隆起，但是模具配合度非常好。然后打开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面的体积啊。包括电池盖里边这个海绵的设计，这里边体积21700、18650都完全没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放进去。那么同样来说，大尺寸的这种锂聚合物电池，大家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选择第三方的，这个体积满足这条件要求再往里放。除了现在可以看，除了电池这个平面之外，因为它有一定的电池盖有一定的隆起的空间，甚至比它再厚一点的电池也可以放进去，所以电池扩展的空间非常的大。然后它在电池盖上这个设计，电池盖上这两个出线口的设计，给各种各样的高频头，比如说一瓦、两瓦的 ELRS 还是大黑羊做独立供电的时候，直接可以从里面的电池取电。那尤其它设置了两个出线口啊，两个出线口，所以你不论是插头偏向于左边还是偏向右边，都可以选择更适合的出线位置。说这个设计还是非常细致的，是吧？当然了，这是。厂家送测的型号，所以他带了也给我带了一节原厂电池。这个电池零售的时候它是不随遥控器一起出售的，所以大家注意一下哈。那么这样的话，保证它一个充足的续航，所以我觉得它充分考虑了有些对续航有要求、对外部供电有要求的这样群体的用户，对于这种比如说像大海洋这种开高功率、非固定远航的，如何去实现更加方便的独立高频的供电。给你充足的考虑，那同时可能这个小出口也会对内部的散热，比如说高功率的内置高频头的散热也有一点积极效果，是
是吧，也有一点基底效果，说这些都是在实际使用中体会中才会体会到的东西。那么我们看系统哈。Welcome to EdgeTX. Switch warning. Flight mode acro disarmed. 好，大家听着声音，这我已经设好的这个云提示哈，比如说。And disarmed. Flight mode horizon. Flight mode angle. Flight mode acro. Flight mode thermal left. Bank zero.Bank zero. 大家注意听这个声音啊，这个声音你听起来虽然不是那种特别大的音量，但是声音听起来很踏实，没有那种塑料的空壳感，是吧？而且识别度非常高，是吧？估计可能文件也跟我们平时用的其他遥控器的文件声音文件是一样的，但是大家听声音的时候感觉这个声音更舒服，是吧？更加舒服一些。那这也是可能是因为这个模具也好啊，还是整个选择的元件也好，它之间配合度非常好，所以得有一个更干脆更纯粹的声音，所以声音不算大，但是特别便于识别，是吧？便于识别。嗯，好，那么在软件方面，在固件方面，它的系统是出厂就是 2.8， 对吧？出厂就 2.8， 然后它的日期是2022年11月22号的，所以这应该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固件版本 HTX。 而且注意细节，大家看注意细节，中间这个两条哈，旁边还有一条显示的，我一开始没明白这条显示什么，后来我才发现它是这六段开关的状态显示啊，看它是六段开关的状态显示，所以这个在这样一个遥控器上，它保留了六段开关的这个功能的目的，也是为了扩大它的使用群体。比如说，这六段开关对我们来说，切换发射机功率，对吧？或者说玩固定翼带飞控的话，可以实现有些固件的模式切换，可以实现六个模式，对吧？特技啊，自稳呐、啊，对吧？绕圈啊。对吧？自动航线呢，返航等等，都可以通过它去实现。所以它保留这个功能，而且这功能放在什么？它放在下边，啊，它和 TX16S 不一样，它放在下面。放在下面的时候，我们在操作过程中，手指微微向下，就有机会更方便的触到它。而大家都知道 TX16S 是放在上边，在这个位置像鱼骨一样的这个，所以大家操作的时候手要往上挪才会去按到它。但是这次它把它放在下面来，是吧？而且很简单的一个有背光的一个小按钮。所以看起来它也不会影响整体遥控器的布局，是吧？也不会影响整体遥控器的布局，所以还是考虑的非常细致。说你越品啊，越觉得它这个细致的东西比较多啊。然后包括它带这个提醒天线，原厂 ELRS 版带的这种小提醒天线，它的提醒天线也是短馈线，它很短啊。然后呢，它拧紧天线之后呢，它自己还是可以有一定的自由度，可以正常旋转啊，正常旋转，是吧？这也是。就是考虑的非常细致，它整个完成度非常的高，都尽量的考虑的各种各样的这个实际使用的场景，所以我给它总结，它是一个非常实际的实战利器，对吧？非常实用的一个实战的利器，对吧？因为什么？因为它把整个适用性和便携性提升了，对吧？把一些像手柄控啊，还有包括那种小的小板控的那些缺点呢补全了，对吧？补全了。所以它产品定位其实很精准，它有完全大控的手感和大控的摇杆以及大控的扩展能力，是吧？但是它又很低调，没有太多花哨的设计，对吧？那么它的续航啊，它在内置高频道的功率啊，在便携性上啊，在整个遥控器的这个握着拿着的这个手感上啊，包括分量感上啊，包括摇杆的这个品质上啊，包括它对功能的扩展呢，功能的这些扩展方面呢，啊，一样都不缺，对吧？一样都不缺。但是呢，基础功能保证就够了，比如屏幕，哎呦，我们并不是经常去操作屏幕，一般设定好之后就专注的去飞行。它用了一个黑白屏，这样来说可以将整个遥控器的系统需求和计算需求，包括整个配置需求、成本需求大幅的降低。所以它就让我们感觉，它虽然简单，对吧？但不粗暴。然后在这个粗犷的这个外形设计里边，我们又看到很多精致中的东西，也就是粗中有细的感觉吧，是吧？出了有戏的感觉，所以猛地一看你有点粗放，像一个大饼的脸，对吧？像个拳击手套一样。但是仔细看的时候，就发现很多细节，是吧？越看越有意思，越把玩越有意思，对吧？所以把飞行有益的、对飞行有益有效的，对吧？都努力的提升到一个程度里边，然后呢，把基本功能保持在一个基本水平上，不过分的去开发那些并不是适用于很多用户的那些功能。所以说，我觉得。我给他的一个
也就是一两天之内的一个用使用体会，就是它是一个实战利器啊，实战利器，所以我还是挺推荐大家的。然后关于售价，因为售价我现在不太清楚，但是我感觉这个遥控器的售价应该是，就是高配的话，它的配置也应该是肯定是1000块钱以下，不会超过1000块钱，所以它特别适合，从手柄控过渡到一个板控，或者说手里边的手柄控配置比较低，然后想要一个手感更好、更实用的升级的时候，这个遥控器就是你的非常好的一个选择，是吧？好吧，这也是我使用了大约24小时以后。这个整体的感觉，当然了，它的版本我看它的资料，它除了内置一瓦 ELRS 2.4的这个版本之外，还有呢单协议的那个 CC2500 版本，还有一个4合1的高密投的版本，可能价格会有不同，对吧？价格会有不同，我比 CC2500 肯定会更便宜一些，对吧？更便宜。那么如果是玩固定或者老飞机比较多的话，可能4合1的高密投也更适合大家，是吧？也更适合大家。所以我觉得这两天的把玩体会，对这个遥控器的认知，从最开始的表面的看上去和实际使用中的体会来发现，它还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定位，市场定位和产品定位非常精准的一个遥控器。好了，这是一个24小时使用之后的一个体会啊，后面如果再有体会，我再和大家分享。好，谢谢大家哈。